而另外交通的重大意外事故是发生在玉里镇，玉里镇台九线282.6K 安通车站附近，一辆新竹货运连接车不明原因撞上了路边的民宅，车头严重变形，而男性驾驶是当场死亡。屋主表示，被撞的时候他自己正在洗澡，听到了声音吓到破胆，穿着一条内裤就冲出来，隔壁邻居才赶快的帮忙报警，而详细的车祸原因还有待警方后续厘清。现场到处都是车子零件，这台大货车头就硬生生的栽在民宅，经过的民众都看傻了眼。这是玉里镇台九线282.6K 安通车站附近，一辆货运连接车不明原因撞上路边民宅，车头严重变形，男性驾驶当场死亡。情况相当的危急。那到达现场之后啊，我们立即请求民间的重型机械来现场支援。那消防人员呢，从大货车的车顶来进行破坏作业，深入到驾驶座的内部，经过30分钟的一个救援，顺利将这个受困者从车内脱困。这起车祸事件发生在上午的10点多，53岁林姓驾驶货运连接车突然失控，撞进了路边的民宅，巨大声响吓坏屋内正在洗澡的屋主，附近民众闻声巨响也赶紧夺门查看，并向119报案。哎呀，我是静静来口是造船，哎呀，报警员隔壁就报啊，我都惊一个安尼皮皮喘。目前警方正联系林姓男子的家属赶往医院。至于车祸发生原因是车辆机械故障，还是驾驶身体状况有异，或者是疲劳驾驶，全案后续将报请检方相验，进一步调查厘清。记者高双双玉里镇采访报道。